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，你可以当它废物啊，但是需要的时候它就是宝贝。这个是水龙头的阀芯，让我们看一下啊。我在这边就是修理吧，家里一个水龙头漏水啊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阀芯上面那个橡胶胶圈可能有点磨损老化了啊，然后把它拆下来啊。我在那种一次性塑料的里面找了一个旧的阀芯，然后它上面的胶圈感觉比较新啊，我就把这个胶圈取下来啊，这个胶圈取下来安装到我那个旧的水龙头的那个阀芯上面。取那个胶圈得小心一点，不能太用力。我用那个挖耳勺啊，挖耳勺那个洞口不是很尖的啊，是不容易伤害这个小的橡胶胶圈。如果用那个针啊什么的太尖了，把那个胶圈损坏了，它就容易漏水啊。那挖耳勺它不锈钢的，它那个头打磨的非常光滑，所以不容易损坏这个胶圈。像这种水龙头，对吧？你漏水了，你换一个水龙头也要几十块钱，换个阀芯可能几块钱也能买得到，但是你得去网购，网上面才能购买。你去那个五金店一般没得那种配件零件购买，你只能买一个水龙头，把里面的那种普通水龙头把那个阀芯拆下来，那么也要十几块钱啊，最便宜的可能要8、9块钱吧。所以也没必要浪费啊，在家里找到那种旧的啊，两个胶圈看起来对吧？就这个上面拆下来的，看起来是比较新的，很圆润的，就是没有压扁啊。然后把旧的上面那个胶圈拆下来，其实那个胶圈就是磨损了之后呢，它变薄了，变薄了之后呢，它是从这个孔洞里塞进去啊，就塞进去之后呢，它这个转动嘛，它就不怎么密封了，就容易滴水，因为水压的话压力比较大，那密封不严的话，它还是从那个缝隙当中漏水，滴答滴答的小漏水啊。虽然问题不大，但是湿漉漉的难看了。然后就是靠自己的一些维修技能啊，事物的常识的判断啊，就是知道这个胶圈不顶用了。然后我也是比较不愿意把那些乱的配件扔掉的，然后在家里就能找到这种胶圈，对吧？我想一下啊，其实这个胶圈如果是这个旧的磨的太旧了，你可以把它那个拆下来，中间裹一层生料袋，生料袋裹好之后，这个里面有缝隙嘛，你也可以裹一个塑料袋之后呢，也可以那个再把胶圈卡到那个缝里面啊，这样的话那个塑料袋的它的厚度啊，也能把那个胶圈顶顶出一个直径啊，顶出一个直径也能用，但是呢，为了更加的结实，我就把那个胶圈换掉啊，反正有嘛，对吧？有嘛就换掉。它这个啊，
这个旧的上面它有那个塑料的，塑料的就是限位嘛，限制它那个顶针嘛，顶到里面它可能太里了啊。然后这个胶圈也已经太薄了，我把这个塑料的上面拆下来，把这个也换掉了。塑料的起到那个垫片的作用啊。这个塑料应该可能是牛津的，或者说 PPR 什么的更好的塑料，感觉更结实一点啊。好，把那个，哦呦，我看一下这个塑料好像也，感觉有点老化了。这个塑料，等一下，不行不行，这个塑料好像也有点老化裂纹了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哎，拆出来再看一下，这个是啊，这个橡胶也有点老化了。粗倒蛮粗的，就是有点老化了，估计勉强还能用，用个1年半载应该不成问题的。我拆开看一下，仔细看一下。嗯，这个胶圈有一个老化了，有一个老化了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有点老化了，我再找找。旧的吧又比较细，这个是好的，那把这个先安装上去吧。它那个有2层的啊，我先试一下啊。2层的话，我把它放在外面一层吧，放在外面一层。好的粗的那个放在外面一层。然后把旧的细的放到里面一层。对，满满的阻尼感啊，我觉得能用，咱们尝试一下啊，尝试一下会不会漏水啊？其实我有点马大哈了，其实刚才安装好了，我下去看了一下，有点漏水，所以我赶紧拆下来重新找个胶圈，对吧？
这个陶瓷的那个阀门，然后这个胶钳也很重要，这个胶钳就是防止外层漏水的啊。好，这个组合好了，就这个很简单的那个水龙头的内阀啊，阀芯。好，我去安装一下啊。这个都是拆下来的一些旧的胶圈啊之类的，我都没舍得扔掉，现在能派上用场了啊。行，试一下。那就是这个水龙头，然后把这个阀芯安装上去啊。然后用那个扳手拧一下，不要太紧太用力了，容易把那个外缘拧裂开啊。稍微施加一点压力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这个不是有那个阀门开关嘛？好，我们把这个水阀的这个阀门打开啊。哎呦，不小心踢到那个砖头了。这个布盖的是里面那个种的那个菜籽啊。为了浇了水之后呢，给它保湿。这个水表阀门在外面啊，就这里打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几圈啊，拧开了稍微回一点啊，回一点就是防止它锈住了啊。再转啊，再转啊，镜头里面可能看的不清楚，水已经放了啊，去看一下会不会漏水啊？拿开，不漏了啊，不漏了啊。这个拧不动，有点紧了。这个新换的那个，感觉还是有点漏水啊，感觉还是有点漏啊。能看到吗？这边，我看一下是哪里漏啊？这么看是看不出来，也就是说，拧开了之后，拧开的时候有点漏，关掉的时候不漏。它从哪里漏出来的？啊，可能这个拧的不够紧，所以那再紧一点啊。再紧一点，再试一下。还是有点漏，还是有点漏。基本上差不多了，这点漏也不碍事啊。然后再检查一下啊，基本上差不多了啊，就这样吧。